其实社会大众不是怀疑柯文哲的诚信，社会大众怀疑的是柯文哲的治国能力。贾樟宜云让柯文哲自知治国能力被质疑，赶紧抛出四点党务改革，包含竞选活动、成立财务监督委员会、建立长期合作律师团，还有应变跟善后小组要到位。因为那个事情发生以后，你知道那个处理还是在我们看起来还是荒腔走板的。我昨天也有找洪珊珊来讲，我跟他讲说，辞职最简单，屁股拍一拍就走路了。现在整个善后小组还是你要来负责，定期你知道把每日查证的进度发现什么直接跟社会报告。任了党内处理荒腔走板，还要黄珊珊定期向社会报告查账进度，但黄珊珊扛起善后小组负责人，似乎也有意隔空向中评会下指导旗，保山不被开除党籍。善后小组这是行政的事，中评会惩处那是他们另外，这两个是互相独立的事件。一早黄珊珊跟周瑜修等中央干部也在党中央开会讨论查上记者会事宜，是否开闸黄珊珊成党内棘手难题。毕竟开闸黄珊珊，立院党团恐难平衡。政治上面有要跟黄国昌抗衡，也有另外的原因，是因为他如果开闸了黄珊珊，可能会引起的政治的后坐力是他无法承受的。如果执意全党护珊珊，所托非人的下场就是让民众党继续失血。传说中评会下周二将做出决定，但柯主席扛责说，似乎先替是否开闸埋下伏笔。三省黄一凡、徐轩、SNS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